那你喜欢什么歌比你吗？真的吗？你喜欢过家家？我们来玩过家家，你来当妈妈。哥哥带你出去玩好不好？哟，这不赖呀、啊，一看就是为接珊珊特意准备的吧？哦，这座空间够大的呀！我把我的娃都带来了。你可拉倒吧你！好热，好热。李玉山，你安静点。不过讲道理，这车坐的确实很稳，很舒服啊，而且内饰看起来也很高级，还有过滤空气的功能，更特别是地面居然是全平的，这样显得也更宽敞了。我有办法让它变得更好看。跟我们去哪里玩？你妈妈平时都带你去哪里玩？哦，我知道了，我记得前面有个十字路，每次我妈带我去的时候，我都是这样子的。你放心吧，这车搭载了蜂鸟底盘技术，能轻松应付各种路况，别说十字路，就算山路都能平稳驾驶，俗称平时很稳，不平时更稳。走吧。Later。Give it to me, I'm worth it. Baby, I'm